启明信箱，大家来听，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再次收看启明信箱直播。今仔日呢，咱的知名企业家专访当中呢，咱要来访问的这位哦，当恭喜他是白手起家，然后但是呢，他可以堪称是我们的台南之光，甚至是台湾之光哦。为什么要安尼讲呢？因为呢，他白手起家之后呢，创建的一个养生的王国，而且非常不简单的，他把这个养生的观念哦，还有这个产品呢。行销到全世界，造福了很多很多的人。那现在呢，我们就来介绍这位贵宾。现在我们就来欢迎台湾宏威科技集团的创办人谢晋兴博士。大家好，真欢喜哦，有这个时间甲机会来参加这个启明新声的节目吼。我是第二摆来这参加这吼，我嘛是感觉还个无足习惯啦。因为咱较少有这个机会吼，而且咧录影吼，但是就是讲，其实嘛毋是啥物，迄落真杰出啦，行安那是讲，咱这路吼是一步一脚印行出来，所以咱有经过欢喜的，嘛有经过困难的，嘛有失败的，或者经验，来出一本册吼，要来甲大家分享。因为这少年人伫这个足竞争的这个时代呢，大家拢嘛想要成功，要甲家己的经济用得好，但是咧拼经济的过程，可能会去失去一寡咱以后追袂转来的物件，迄就是咱人的健康，就是讲咱希望呢，伫咱成功的这个道路上，会当拍拼事业，佫会当顾事业，兼顾家庭，我看这是大家人人。寄望较需要，所以感谢呢，三观有这个机会，甲来遮甲咱大台南市的朋友呢来开讲，来谈一寡经验，做参考，多谢多谢。哇，谢谢谢博士，你看成功的人就是哈尼啊谦虚啦吼。好，那我们也要恭喜谢博士哦，现在呢当选了我们中华民国多城市传销商业同业公会的理事长，真的很不简单呢。而且日前呢，我们前台南市长现在的副总统赖清德呢，赖副总统还有特别来接见，还称赞你们是正派的传销的哦，哇，非常的棒。所以你是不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您的心情？谢谢。这个传直销业呢，其实真早就入来大概伫民国60几年就开始有为日本来，但是迄个时阵入来，大家拢无了解，搁入来打入来迄个做法较无正常啦，所以迄个时阵报纸媒体就拢讲这是老鼠会啦、鸟鼠仔会啦，对，因为伊真正会使人迄落投入金钱会去损失掉，所以这社会大部分人拢无啥认同啦，但是伫应该82年呢，美国一间迄落直销公司叫做安利英文叫 Amway 开始入来台湾，这伫全世界来讲，等于较正派。较正常咧经营，伊是以销售产品，这中间产生即个利润，来公平的分配，或者投入，大家有加减谈安尼啦。所以这就算较正常。但是迄阵呢，咱台湾无法律，嘛毋知咧创啥，所以就是讲，足侪人就看有机可乘啦，就是讲，我用这种一个招3个，3个就9个，安尼一直拖去的这个模式，就是讲你拢知影咱人大部分拢小可看有迄个金钱人赚无啦，看有迄个免出力，就有利息人领安尼啦，所以就讲咱台湾来讲，就讲你爱人的利，人爱你的某啦，所以足侪人因为去食到这种苦，就是讲就去有这种的方式的行销的模式，就是讲直销也好，传销也好，真侪人伫过去台湾较近的，正常入来也未差不多，应该也未40年。这当中呢，我相信受害者不少啦，所以以后呢，正常咧发展的大家拢有这个乌影，所以咧做的人伊就感觉哇，这就是讲迄个娱乐的少
吼迄个咸的吼真侪啦。一直发展较真的，伫1992年呢，咱台湾成立一个公平交易委员会啦。内底就有一个公平交易法，伊内底就有这个法律叫做多层次传销管理办法。附属在这个公平交易法下骹1992年都有一个法，但这是一个办法尔，是一个执法。开始落运作。落运作，伊就有一寡法律就咧管理。但是我要讲一句公道话啦，咱各行各业无大部分，逐个行业嘛法律咧管理，但逐个行业嘛是有对社会有危害的代志发生啊。对。但是传销呢，伊即个因为过去的乌影呢，拄要若有一间公司呢。做了无好，还是去人骗的报纸媒体啦，就跌到袂听清。对。所以事实上，我们现在正派在经营的人，遭受这种好像社会的污名化我们自己也想要办法来说，让大众更有知识更有判断，讲正统的是啥这奇奇怪怪是啥大家会当有一个选择，因为其实呢。我感觉这种的模式呢，来咧推动产品，来咧造成，互咱人呢有一个检测的机会也好，创业的机会也好。我伫这个行业30几年，我1985年开始投入这个行业。迄阵我是歹势，我迄阵是公务人员。所以就朋友咧招检测。朋友甲我招的时候，我嘛讲报纸报讲这拢老鼠会，你是甲人咧做啥啦？但是伊甲我解说，我听会讲，那照你安尼讲，这逻辑呢，都对人也无啥物伤害嘛，无啥物唔好。所以我就产生有兴趣，因为咱这庄稼囡仔也无啥物特殊的条件，听着讲来检测若来做这以后好会飞天兼正地啦。因为做直销的人有一个毛病啦，拢做夸大啦。较无遐实在啦。咱讲实在话啦，但是即摆若正统要经营的这条路袂通啦。就一步一脚印啦。无迄落讲会当短期致富啦。是。袂当搁伫遐分家规啦。讲你拼3-5年呢，以后30-50年拢免做啦。直销无遮好康啦，但是目前嘛，要做一公司用这种的话术来吸引人啦。我感觉这就是较无了解伊实际趁钱无遐简单啦。一定爱有，你要趁遐钱，你一定要做，爱有创造遐业绩嘛。你要遐业绩，你一定爱有遐消费者嘛。你要有消费者，你一定爱有遐经销商嘛，直销商嘛。直销商安怎来？你就一个一个去推荐，伊位袂晓个教会晓的，慢慢去推动。这毋是3-5年就会当，什么好，称甲抓袂牢。我咧想啦，正统的真困难啦。真困难啦。若做会到的，迄种公司个正统的那以我的想法，我爱举3支香甲拜啦，实在有够熬啦。因为我这种工课，我实在我无法度像因遐熬。咱坦白讲，迄就是伤过纸伤济。所以，但是咱个话个讲倒转来，咱伫一个公司上班也好，食头路也好，你食10年、20年、30年，食到退休，讲实在，真的可以飞黄腾达的也不多啦。对，没有多少人可以像过去台积电那些高阶工程师，安尼遐好康啦。就是这个行业即卖虽然嘛算真好，但是你要做高阶，你的条件无共款啦。你就是安那，第一你要真好读册啦，付出啦。即卖毋是讲干那爆肝尔啦，即卖听讲迄工程师拢爆眼睛啦。迄目睭大家拢眼睛过高拢造成迄个眼睛的问题对。所以这个都是。你要赚那些钱，你就要付出那些代价，各行各业都一样啦。所以我即摆去讲倒转来，咱这直销业到就是讲多层次传销管理办法所以过去呢，咱台湾就无像阮等下要介绍的中华民国多层次传销商业同业工会，伊是工会公司的公，
一工花。是哦，这是当时成立的呢，这是2014年成立的。2014年呢，正月份呢，就透过大家努力有修法，甲迄个多层次传销管理办法改这多层次传销管理法。所以根据这个法言呢，我们直销界的人，所以我们要感谢这个我们创会理事长。我现在是第3届第1届、第2届有一个创会理事长，就是那个古理事长古成进理事长，他是台湾一家很有名直销业的老板，就是卖灵芝的双鹤灵芝的老板所以他在我们努力之下，我们一起努力，我也来担任那个副理事长。所以2014年呢，我们在4月16号也6号我们正式呢第1届大会选出我们创会理事长。2017年呢再连任。那到2020年呢，本来是4月要改选，因为那个 COVID-19 的这个新冠病毒的关系，所以呢就再延3个月，在7月呢，我们在今年7月正式改选第3届。那第3届呢，就是说，事实上我认为我在南部呢，那这个大部分的重心都在台北嘛，也不太方便。但是呢，因为这好像也是盛情难却了，也是说众望所归啦。也是因为第一个我们算这个直销界的老兵啊、老鸟啊，所以就这个直下来承担这个第3届的这个理事长。那在这里要谢谢我们前台南市市长、行政院长赖副总统，我也是透过我们台南的这个乡亲呐，本来他对我们公司就很好，因为我们成立观光工厂，过去像我小孩子结婚啦，我家父的这个的典礼他都有来参与我公司开幕、观光工厂成立。那个赖副总统都有莅临，所以他真的是很接地气的一个那个台湾的这种这个真的是政府的领导人呐。对，政府，所以我们就邀请他，我们在今年的9月18号，在台北我们举行交接典礼。那一天呢，那个日本的那个前首相森喜朗的样子，还是森喜朗对，也来，因为隔天是我们前总统李登辉的那个大典嘛，所以他晚上有接待国宾，但是他还是6点的时候，6点多还是想办法来参加我们那个交接典礼。哇，不简单那在交接典礼上呢，他致辞了5分钟，让我们所有传直销业的人有参与的都非常震撼。因为他讲的内容。讲到我们的心声，他了解我们这个行业过去的问题，而且现在的问题，将来应该怎么来改善的问题，他真的是很懂我们了所以他真的要谢谢那个赖副总统的这个鼎力协助，我们这台南的这个子弟兵。对那那时候我就跟他讲，是不是有一天呢，我们可以邀请，因为我们这个工会。就是台湾现在在公平交易委员会的资料里面当然这里面有重复的成为有加入传直销商的会员会员啦，现在有369万人在公布资料那阵，现在应该那要认真讲，应该一定超过370万人。这么多那个直销业大概大细间有300几间啦，300几间。那去年呢，2018-19年呢，整个那个台湾的产值936亿台币的产值，是，所以这个产值不算小，不算小，而且真的是，如果你问我来讲，这个行业它跟一般，譬如说台积电，很多大产业。对我们民生老百姓的帮助，我觉得没有我们大。第一个，我们主要的项目都在推广健康、养生保健。对。
所以在这方面提高人们正确的养生保健知识。第二个，它可以提高就业率，因为万一你下岗了，你没有工作了，哦，你如果选择到一家正派好的直销业，你真的是可以有东山再起。哦，所以真侪人讲，这是有少年人一个创业的机会。哦，或者退休的人哦，他有生命的第二春。哦，好年纪较大的呢，有所在人去。像我们公司呢，目前经销商里面，年纪最大的跌破我的眼镜。他第一次来参与会议，我真的吓一跳。他跟李登辉同年。哇，98岁，哇，12年出的啦。他还是健步如飞，住在中兴新村，那附近南投。每个月都来我们总部开会。我真的非常羡慕这个长者。哦。他有这个心胸跟心怀，而且他不愿意认为他自己老，真的是了不起。我想人生呢，哦，这才是我们年纪大以后真正要的一个生活模式。所以直销业这样的一路走来呢，真的是，我们在业界有一句话就是美丽与哀愁啦。哦，它有很美丽、很美好的一面，但是也有被社会指指点点、污名化的另外一个层次。那这个当然也是历史的共业，我们所有传直销业的人要共同来承担。但是未来我认为在政府，哦，现在政府在公民交易委员会这个新的主任委员，哦，在我们中央领导人在重视我们，所以在这个月的11月16号，我们赖副总统也接见我带了。我们工会一共有，我们工会的组成有33位理事，理事选一个理事长，还有7位监事。那目前呢，加入工会的这个会员公司，因为它没有业必归会，就是说你做直销业你不一定可以选择，所以没有业必归会的情况之下，虽然有300多家，但是加入工会我们是自由，但是大部分规模比较大的、比较正派的，大概都有加入工会比较多了。现在大概150家左右。是。所以也算会员公司也不算少。在这种之下，我们算是相当有代表性民间声音的一种。所以我们也承蒙赖副总统的接见，我们去表达一下，我们现在的一些希望，在法律方面。在政府方面能够再多给我们关注关怀，让我们这一条路呢走得更顺，让有心要投入的人更可以放心，不要被骗，不要被害。对，因为直销业如果真正厉害的高手，他如果走偏了，他在操作那种金融的那种游戏诈骗，那个金额非常可怕。对，金额非常可怕，像马来西亚动辄是马币几百亿啊。几百亿在吸啊，对，台湾小一点的几十亿的都常见啊。对，钱这么困难赚，但是为什么这种钱这么多呢？我也一直想不懂。所以这个就是说工会这样的一路走来，台湾的直销界真的是各位年轻人，如果或者是想兼差，想要有多一份收入，而且是在正派合法之下，我的建议是先多了解。不要急着决定，了解才是最重要的。哇，谢谢。对，所以真的很恭喜有这么一个正派的人，然后来接这个工会，让我们就是以前都会对直销弄干嘛讲安尿期啊回，而且甚至是现在也是常常有听到一些吸金啊不法的事情，但是正派的呢有这个工会嘛然后理事长带领之下，我相信这个直销在我们台湾啊，甚至全世界，如果是正派经营，其实它是一个非常好的，要有一个好的制度，对不对？好，那现在呢，我们谢晋兴博士呢出了这一本书，哇，很不简单的一本书，我已经把它读完了。谢谢。那读完之后，我真的感到非常的佩服，所以今天呢，要特别邀请谢晋兴博士来跟大家做个分享。因为这本书，我觉得其实你与其说它只是讲说，在讲直销的路怎么走，其实我觉得所有各行各业的，其实你如果认真的看，都是非常适用这本书因为里面就是集结了我们谢博士他30几年来，哇，这种
心路历程，谢谢对不对？好，那我们一开始就先请教谢博士。我觉得说你里面这个下一个足迹，他说。让我们一起努力，然后帮助更多的人，让他们要过得更好。谢谢。对不对？为什么你的书名要这样取？然后为什么你要来出这本书呢？这样想出一本书已经很久了，很久，大概我看超过3年有了。3年了，应该有了哈。那当然这本书大部分的内容就是我过去我的资料里面，或者是我 PPT 里面。它本来就有一些存在的，是只是说透过这3年的时间，慢慢把它汇整，所以这本书一共有5个章，5章哈。对。那第1章就谈事业，那当然这个重心我们在谈事业，就是说我们还是因为我的背景，我除了有公务员的背景之外，我没有做过任何生意。我们家我是务农嘛。对，我在地是永康，望寮土萨窟人啦。讲到土萨窟呢，即马少年人应该唔知影伫倒啦。老一辈可能知啦。迄个旧地名，因为较早吼，什么3地厝啦、5地寮啊，这咱古早台湾的地名。对。阮遐较早吼，我做囡仔的时阵，真正足侪窟啦，窟会出土产啦。所以叫做土萨窟。土萨窟。所以。阮遐虽然伫永康，但是过去我做囡仔的时阵真庄脚啦，为啥庄脚呢？因为拢无公共汽车经过阮迄庄啦，阮庄嘛真细庄，迄阵才50几户尔，但是即马真闹热啦，外地搬来做济，即马就是阮迄庄叫做嘛是叫望寮里，但是经过阮遐叫做永二街啦，永二街，就是迄个，就是算讲以前叫南龙的，即马叫台南附中。边迄条路，要探起来二王吼，迄庄头就对啦。对。我是在地遐的人，遐大汉的吼，所以咱嘛是做事，咱自囡仔就对老爸做田吼，所以就囡仔的时阵就割草饲牛吼，迄个洗衫，逐项下就对啦。因为台湾，所以我到出社会时，较。一寡朋友交往，我发觉讲，毋是干那咱咧善尔咧，大部分人拢真善啦。所以迄阵台湾人其实生活好过，有那无介济啦。那阮迄个年代吼，无介济吼。因为我今年开始坐高铁啊，开始半票啊啦，所以你就知影这毋是咧少年啦。但是呢，就是讲。但是你也讲，以我每天的工作量啦，对这种生命的这种看法跟斗志呢，我想我刚刚讲那个98岁的长者呢，那个向先生，他姓向，方向的向，是向先生才是我的那个偶像，我们的典范，包括台积电的张忠谋，是这个都是年纪很大的长者，但是他们的斗志，他们对台湾整个社会的贡献，真的是。我们要是榜样，是学习的，所以人是活到老学到老，但是生命的斗志要能够拼，那你觉得这种才是有价值。所以这本书呢，第一个谈事业，第二个有一个事业的概念以后，到底事业跟职业到底有什么不一样？那选择事业跟选择职业，你将来会怎么样？这个是肯定是不一样的啦。那第2章叫选择，就是你如果来选择一个，就是卖讲趁钱啦，上无卖了钱的公司来做啦，拢是我这样讲，在台湾直销界投入呢，你若照公司的规定去行啦，卖黑白饼，要亏钱的机会真的很少。你的了钱就是讲，你的长脚行地路，你想要。或者在不当的操作啦，在公司不当的暗示啦，这是算讲走擦边球的公司啦，有的公司摆明就是死真的啦，这就为了讲我就较早加入啊，银行抢就咧抢啊，我这也无迄个我就来不嘛，只要想要捞一票就走的这种心态还是有啦，甚至现在市场存在的，我们都知道。但是你去跟他谈法，依现在的法，他就合法，
就是很多漏洞，对啊，它表面就合法，对不对？但是到时候受伤了，很多人投诉了，这个政府再出手，那个时候已经都来不及了，这是我们这个业界我们都有感受的了，所以这个也没办法，因为你想要赚经济，有一天你去了了钱，你要卖怪杀了，这个没什么任何奇怪，对。所以第3章呢叫做，你既然有事业选择以后 ，OK， 你开始就要怎么样？开始就要扩展了，就要启动了，你已经选好了，你要启动了，启动，如果你方向对了，所以我有一句话就是这样讲，路要走对了，路要走对了，就不会遥远，就不怕遥远。如果你走偏了，走歪了，你走多快都没有用，所以一步一脚印，成功没有侥幸的了。这世界上真正成功，有的人成功他是曾经成功过，但是他的成功没有维持多久，因为他的这个地基呢盖在沙滩上，所以地基不稳固，有一天就垮了。所以前几年呢，那个大家都知道，中国大陆就搞了很多叫共享，什么共享雨伞、共享脚踏车、共享，很多人就套了那个去怎么样？去吸金，去搞了很多钱。那时候有一个飞猪理论，猪也飞啦，在风头对的时候，连猪都会飞了，这样低进大家吓死。为什么？因为你没有扎根啊。所以直销业，如果你坦白来讲，它只是通路的一种，它就是如何从工厂制造出的好产品，怎么把它送到消费者手上？消费者为什么要买？因为这我感觉有价值啊，物有所值，所以我干嘛开100块、1000块来买？那你从工厂到这中间一定有个差价，各行各业都一样。这个差价呢，来给什么？给公司、给经销商做一个合理的分配。所以，如果你没有办法把产品送到消费者手上，消费者付了钱，从这里面产生的价差来做合理的分配，这种模式的，不管哪一个行业的行销都是错的。很多行业就是讲把公司的仓库搬回来我兜尔，大仓库换小仓库啊。所以我常常听很多人在想，他上个月赚30万，直销公司赚30万，我问他30万怎么赚？我就入去，我就大卡甲买了100万甲买了，我后个月领30万的奖金，伊哪有要赚30万？伊安尼是了70万，嘛无真了啦，因兜就有100万的货啊，100万货，但是那100万的货你没有销售完整的话，你怎么可以讲你有赚那30万呢？对呀，很多这种模式，我认为都是不正确的不正派，而且不正常，因为你没有送到消费者。当然做生意一定要有一点存货备货，那是合理的。比如我们公司有卖我们认为很了不起的产品，牛樟芝咖啡，因为牛樟芝是台湾的国宝，它长期喝对搞保肝啊，促进血液循环，提升免疫力有作用。那你要卖牛樟，你家里面总要有1盒2盒嘛，对，或者我觉得一打都不够分啦，人也要买，你唔得送货，你厝的拢无人要甲你买，你无货人好人，那这样也讲不过去。但是恁厝呢一卡车呢，这个安尼就唔对了。这个就是大家要能够有这个正派的观念，而且公司呢也要去怎么样去注意有没有人不正当的进货。不是人家你买货，你就爱欢喜啦。因为万一有一天他卖不掉，台湾依消保法，它是可以退货的。所以那天我还听说了，明明有求证，某一家公司呢，被退了2000万的货，我听这样分析 ，OK， 那2000被退，那表示说他当时进2000万的时候，你公司也没有特别注意，也没有说要阻挡，要说问说你进2000万是要提去台湾海检，还是要提去澎湖高？
那当然就造成这个后遗症，对啊，对大家都不好。所以直销业它真的是它的精神呢，真的就是好像那个我们古代人讲的我为什么所以我在1985年我进入这个行业，事实上是跌破很多人的眼镜，因为我的工作算不错，我现在我的同事大部分都退休了，OK， 我以前是在中华电信，那个时候叫电信级，你要进的话都要参加高普考或特考。好像2000多个考80个，你考上了，而且那个时候你才高1耶，对不对？那所以基本上是我们有时候人生呢，就真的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啦。对。所以你的挫折感，我是觉得我从国小毕业就开始累积了一些挫折感在身上，但没有人知道了因为自己的心态自己调整，所以考初中也挫折，考高中更挫折。其实我要帮谢董讲一下，看过书就知道，他其实从小功课就很好，尤其数学特别好。然后呢，他要考那个初中的时候，大家都认为说他绝对是上台南一中。结果就不知道为什么考运不好，是不是就考到台南二中，所以就挫折感很重。但是其实对大家来讲，台南二中其实已经算很好的学校了，对不对？那个是我自己想不开啊，自己想不开，因为是一中变二中嘛，对不对？所以我就因为这个原因，就读了半年以后，就刚好有一个机会去在我们那个同学的邀请之下，去投考那个中华电信的那个记忆班那个是要未满18岁才能投考的。是。所以考上了以后再去做培训半年，就进入职场。所以我进入职场的时候才16岁多了。哇！而且你那时候算高薪呢，因为那时候一般老师1000块。然后你的薪水有2400，对不对？我们底薪2400。哇，底薪就2400，算高薪。吸引人。OK。然后竟然会去从事这个直销，所以当然让大家觉得很跌破眼镜啊。没有，那这个就是说有时候也不知道为什么啦，就是说当下的那个抉择嘛。是。当下那个抉择，所以我们人生是这样，在书里面我大概没有就是轻描淡写带过啦，因为这个总是过程也要稍微交代一下，主要还是偏重在，如果你真的要创业，如果你真的来了解直销，你要成功，我觉得这本书有一些观念、价值观，值得你参考啦。因为台湾正派非常好的直销公司非常多，我个人认为，最起码20-30家会有啦，这值得你来做的啦，就是说，第一个它有一点规模，对；第二点它有一点历史就是说它不是刚成立的，第三点，因为船走过必留足迹嘛，对，那当然有历史比较久的，像美商进来的都很久，那这些当然都是属于正派好的公司啦，对，那如果你的缘分在那里，你来投入来从事，OK， 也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啦。那本土化的公司，像我们就100%本土化的公司，你也可以来了解、参考，万一觉得我们这本土化的在各方面条件，也算是很到位，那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大家来合作。那我个人认为，你投入哪一家公司呢？你做多久，这没有答案，万般缘起，每行拢一个缘分啦。所以人甲人中间呢有缘有分啦，咱就安那，咱就像阮的人客，伊有缘来了解阮，形成我们的顾客。我常常甲阮的公司的同事，甲阮的经销商讲，有缘有分，你来选择阮的物件来消费，阮就有责任，甲你服务好，互你感觉你开这条钱是有价值的，还是物有所值的，你若来了解了，感觉你这都无需要，就有缘无分，来做朋友，无勉强，所以这就是我们在行销上的一个心态，咱很积极、很努力的，想要把它介绍好。但有一天我们碰到对方
各种原因，他没有办法哦，即马无法度来接受，无代表伊以后我都接受嘛。哦，所以咱就甲伊好啊做朋友，哦，歹无免激。哦，那这样的话，我们不管你成交或不成交，我们都心态上都很舒服，哦，很开心这样。所以这个书第3节就是你怎么来启动，啊，启动，哦，你若方向对，啊，心态对，哦，你就较无挫折感。你若启动了讲，哦，要紧赚钱哦，要紧冲哦，要安怎？安尼有当时啊吼，就无一定会行到正确的路。哦，啊，你启动了，当然就要扩展嘛。所以我搁讲到等来，咱中国。哦，这一句话我查了很多，到底从哪里出来我不知道。以前很多人讲《道德经》，但《道德经》没有这句话。就是说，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啊。就是讲，第一个鱼就是无水的鱼，就是讲你掠一尾鱼互送人食，不如你教伊安怎钓鱼啦。哦，所以人讲古早人讲救急不救穷。所以人生最重要的是，你要协助你的朋友，国家要协助所有的老百姓有一个好的就业机会，让他能够找到好的工作，赚到足够的钱，让他能够安身立业，这个才是最根本的嘛，不是用很多社会救济金，哦，那个当然对弱势团体。短期可行啊，但长期还是你要创造就业，降低失业率嘛，这个道理。但是直销业它基本上就是这个精神，它就是一个分享。像现在这几年大家都谈分享嘛，共享嘛。但是我们20几年前、30几年前，我们投入直销业，我们就是在分享啊，我们就是在共享啊。所以这个行业有时候可能好像防疫台湾。超前部署，造就现在台湾大家很开心，对，每天可以安居乐业。哦，事实上我们这种超前、这种分享、共享的概念，在直销业30几年前就有。哦，只是因为被有些有心人士想要捞快钱，想要骗的，应用这个模式。为什么叫老鼠会？因为它扩散得很快。哦，伊鸟鼠咧生囝，虎一收拢生足济嘛，要传足紧啊。对，你今仔若老虎一世代人都生不几只，迄都无力嘛。哦，没有力量，所以应用这样的一个模式来捞钱，哦，让很多正派的直销公司在经营，甚至很多正派经营直销公司成功的社会人士，他没有得到应有的尊重。哦，我打个比方啦，这个是我自己啦。我当年在中华电信，我兼差做嘛。那当然，因为我太太没有工作，她就是一个家庭主妇，所以我太太当然是太太加入嘛，我来协助。哦，但是你不能说你做这个行业没有人知道啊。所以我前中华电信的同事都知道。所以那个时候。哦，我还没有离开，那我们很努力啦。哦，虽然我们兼差做，用晚上的时间，哦，把看电视的时间怎么样节省起来，用礼拜六那个时候上班还是礼拜六要上半天的那个时代，礼拜六上半天，下午有空，晚上有空，哦，礼拜天，所以没有假日，就利用这种空档时间，哦，去拜访，哦，去做所谓。零售推荐服务的工作，那因为我做事就很认真嘛，所以时间不会很久，我就慢慢有一点成绩，哦，这个成绩，很多人都知道，哦，因为我要在做这个，我会最起码去卖他产品嘛，对不对？哦，我结果无咧卖，你们倒卡手一下，哦，那饮料袂歹呢，所以那个时候我在中华电信就出了名的，就是人拢叫我老鼠头啦。哦，我只要写3年叫鸟鸡啊头，因为我那个行业那个年代报纸常常在报嘛，老鼠会，对，都写老鼠会，怎么样？哦，咱有去做，行到遐喏叫老鼠头，哦，那我们听听就笑笑而已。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我自己在做什么，我自己在做什么，所以我常常跟很多人讲，哦，第一个。哦，我跟他讲，
以现在我来讲，第一个，你觉得我是笨蛋吗？哦，大家就不会啊，你不笨啊。第二个，你就是说我跟他讲说，以我的背景、我的年龄以及我所经过的这些学经历，我真的有需要来做一个不对的，会害人的，无未来，敢若会讲骗钱的一个行业吗？有可能吗？大家讲不可能啊。既然你认为不可能，为什么？所以我们现在修正，就是说，有的为人拢会问讲，你为什么要做传销？以警官来讲，我拢甲问讲，你为什么不做传销？你是钱赚到藏无路啊，啦，拢唔免来兼差赚钱，因人的时间无咧赚钱，就咧开钱。你若咧赚钱，你就无时间通开钱。即嘛大家嘛咧欠钱，因为厝起较济啊，银行贷款嘛爱还啊。所以如果我们可以多赚一点收入，第二个，如果你财务没有问题，你健康没有问题嘛。所以我们都知道马云讲过一句我很欣赏的话，不要拒绝卖固着摆贴，甲你咧讲健康的朋友。朋友来甲你讲健康的观念，你会接受袂接受拢无要紧，你爱甲听看卖啊，卖拢无听，伊就滴哥倒菜刀就讲啊，这无好啦，这咧骗人的啦，有诶无诶，因为知识是无价的，所以这个就是说，所以最后呢，第5个章节呢，就是什么？价值。其实人生到尾呢，到我这个年纪，敢若一个想，咱这4代人活呢，是有一个价值的。这价值就真歹讲，每个人有一把尺，自己在衡量，自己在衡量。所以我做到现在，我书最后一篇、最后一章、最后一节，那个章节的名字，我以直销人为荣。那当然这个过程呢，也是一个辛酸血泪啦，但是再怎么苦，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在我们生命还可以工作的过程。我觉得我们没有浪费，不管碰到任何一件事情，我觉得这个是人生真正的一个价值，提供大家做参考，谢谢。哇，我想讲很多。对，所以呢，我们那个谢博士已经把他那个书重要的5个章节全部都讲出了那个重点。但是我看完这本书，我觉得说，其实那个博士啊，在书里面也有引用到非常多的名人啊，知名企业家，然后他们带给你很多的一些启发。所以呢，你也把你的这个直销业，不然就像你讲的，原常常叫老鼠会嘛。然后现在呢，大家其实就是说正派在经营的很好的。这个也有20-30间，然后其实从刚才您讲的那个数据，从事直销工作的，其实按呢统计起来，可能100人里面有15个人，很多100个人里面有15个人是从事这个直销的工作，所以其实这一本书呢，里面讲到的很多就是有关于直销怎么去做，怎么正派经营。那当然在里面有一些概念，比如说，谢董你就讲到，不是讲你一投入直销就是讲哇，你当赚偌济啦赚几档啊，后边30-50档都免赚，无和你好康的代志，对不对？所以这个才是正派的观念。很多人就是说贪心，伊就是想讲我就是要一夜致富，我要做紧就有钱投入直销就有办法。但是这个通常都会卡到有一些吸金啊，不太正派经营，对不对？没错，没错。所以在书里面，所以谢董也是有举例啊，然后也有跟很多人讲这个观念，对不对？没错，因为我们各位可以想想嘛，你一个上班族，你那么辛苦1个月工作下来，你现在台湾也那个低薪的就2万多块啊。对。那你再好一点的3万多、4万多、5万多。像我自己，我妹妹的小孩，他是那个国立大学的电机博士。哇，那算很好了。他算，但是进入职场，进台积电。哇。当然他年终领多少不知道，我有稍微问过。一开始，因为台积电大家都知道也是6万起薪嘛。算很好了。算很好。对，跟一般人比起来算很好。但是第一个，
他要读多少书啊？这过程，哦，从国中、高中、大学、研究所、博士班，这一路不是那么容易就能够到国立大学的这种电机博士出来，赚6万。你说你做直销业，你进来，哦，什么3年5年，你把往后人生的钱都赚好了，这个逻辑哪有可能？就是有时候我们这个行业从以前到现在就有一点被夸大，被夸大。那事实上在这个行业赚大钱的人有没有？有，还不算少。但是呢，没有那么的比例，没有那么高，跟各行各业你高薪的也是比例也不高嘛，一样的道理。但是重点是，这些赚高薪的，他绝对不是做1年、2年、3年、5年，他绝对一投入，一步一脚印，哦，可能在一家对的公司一做就10年、20年、30年，哦，是这样有的，哦，那因为我们公司转入直销业到现在，哦，后来我创业这个公司，大概17年，哦，17年。那我到科工区这里，哦，从破土建厂房开始，大概8年，哦，这个历史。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以从科工区开始算起，哦，我们来算8年。所以我们在11月16号才有一个周年庆，哦，8的一个周年庆，哦，是以这个时间点来切入的。那你看我们公司。就是一成立就跟我一起做，很小的时候做的，哦，还有一群伙伴，到现在做17、8年，哦，所以有些他年收入，哦，400万、500万，合理呀。哇，年收入哎，年收入啊，一般的人做一般的职业怎么可能？所以直销业它是第一个，它比较没有天花板，哦，第一个它没有薪水，它是靠业绩来拿钱，那你。跟保险业、跟房屋中介是一样的，但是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质，就是哦，咱台湾人讲的嘛，教人生、教人死，无咧教人做生意。但直销你若要成功，你就是爱教人做生意。你就爱培养，啊那，你下骹哦，你招募入来、推荐入来的人，大家拢比你较强，啊你唔该轻松。那为什么？因为只要在你招募下来的。这一群伙伴，他这一辈子，他所建立的业绩，都会跟你有关，因为公司有一套非常公正、公平、合理的游戏规则跟奖金分配。真侪无了解直销的，敢若听人讲，啊，你直销啦，就是安那去招人啦，啊，人趁钱给你啦。我相信很多人听过，人趁钱给你。各位观众，各位我们好朋友，我现在问你，你有要趁钱给人吗？你若要趁钱给人，我等下公布我的银行账户给你，你给我回来就好。不会有人会赚钱给你，大家为什么会认同？因为他这一套游戏规则，它是很公平、公正、合理的。了解以后，每个人在打拼。他绝对是为自己的将来，为自己的事业，为自己的体系，为自己的系统在努力，而且上面愿意怎么样，请人相助来协助你，教你做生意。所以这本册就是讲，要教阮的第一就是讲重点，阮的会员内底，因为因为公司较袂用啊，较少呢，下到基层。跟很多伙伴去谈书里面的很多东西，所以变成说我希望公司的经营理念，像我们的经营理念就诚信、专业、服务、创新、永续，这12字，我拢常常甲这阮的member、阮的会员经常总讲，这12字不是口号，你咧甲阮合作，直销经销商就是头家，我嘛是头家。头家甲头家叫做合作做生意，因为伊无领我的薪水，所以伊同款甲我平大，咱爱尊重伊。但是这是一个自由的，伫伊要投入的过程，
大家照公司的规范来行，无大细汉。哦，所以我讲公司这个理念就是啥？哦，毋是口号。你咧做的当中，你来检查公司，无论做法、产品，哦，有诶无诶，这工课有脱离这12无？那这12无照安尼做，那这公司无价值你投入。哦，无价值你甲伊合作，这就做摆明的就对了。哦，所以希望呢，哦，互真侪人哦，就是讲伫将事的过程，哦，阮公司这个好朋友，这个好伙伴，哦，了解，公司就是这样在行。哦，所以业绩毋是做一个月，嘛毋是做这几年。所以管理大师彼得·杜克拉克讲过一句名言。他说：“企业经营的目的，不是在追求第一，他经营的目的在于能够永续，就是永续经营，才是企业经营的最高指导原则。所以咱咧追求要做较好，要做较大，哦，做较好一定要追求，要做较大，你是不是你的？”过程这个模式，哦，甚至什么手段有诶无诶，会去伤害到你永续的这个价值，会造成你这个后遗症咧。这我相信每一个经营企业的拢爱注意，哦，无你今年真好，明年可能就会受影响，哦，尤其像这一次疫情。哦，足侪人就花疫情财嘛，伊就无法度啊。哦，伊都我做伫个行业，足侪人就是安那，伊站袂掉啊。对啊。最典型的就是旅游业嘛。对，没错。哦，那种旅行社。哦，纵使他出了问题，也是非战之罪嘛。就是无法度啊。哦，看怎么活下来，活着就有希望。哦，这个，我相信大家经营企业都知道。哦，所以这个哦，真的是很多内容啦，哦，我在跟各位讲哦，人要追求呢，有一个就是你要不断的去追求新的知识成长。我们公司呢，最近，从去年开始疫情，就是去年就开始有在稍微再 run 一下，今年疫情一开始呢，我们开始引进一个新的产品的突破，叫生物信息。这种东西很新呐，哦，这个生物信息讲实在的话，就是从量子物理变成量子医学的一个概念，哦，导入加持在产品上，让产品更有效果，让产品呢那个更没有副作用、后遗症。但这个知识呢，如果读过大学、读过物理系的也好，电机系、化工系的，你要把量子力学搞懂，哦，连费曼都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一直在上课，找专家来帮我们上，怎么来上？那台湾有一个我非常崇拜的一个学者，哦，他从年轻的时候练气功，去研究特异功能，那现在已经退休了。他就是前台大校长李世成。哦，他在这方面真的有他的独特。那外面的很多人不理解的，说他什么怪力乱神，哦，什么特异功能。但是对我们来讲，他所谈的东西是科学，是科技，是量子的东西，哦，是绕场的东西。哦，就是所谓是变了，这个粒子自旋那种概念。那刚好昨天呢，哦，他最近出了一本新书，我这本书6号就买到了。他昨天正式新书发表会在台北，哦，我特别从台南赶去听他演讲。哦，要买门票哦，买他的书还要买门票，1张350。哦，那也谢谢他帮我签名哦，对，证明那个李世成。11月22号，哦，那个，大家抢着排队给他签名，是，那我就直接杀到他前面说，
校长，对不起，我要赶高铁，从台南来，所以他就先帮我签了，加拍写。那我的意义就是说，我这1年大概不到1年，我花了很多时间，有空有精的时候就读这方面的资料，甚至上网去看这方面的演讲。我觉得我真的收益很大，收益很大。所以未来呢，我相信我们公司呢，在追求卓越，在产品的研发方面，我认为应该会有一个跳跃式的突破，让我们的竞争力跟现在比会更强大。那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说，在我们公司呢，在我书本里面也有提到，我们公司的经销商他进来最重要的不是去卖产品，不是去推广，所以我们经销商有一个行动准则，第一点叫主营教育，主要营业项目是教育。所以如果你来了解我们公司1个月下来，从台北分公司、新竹分公司、台中分公司、云林分公司、台南总公司、高雄分公司，我们排了多少课程在上？我们每个月排了多少专业的课程、总部的课程，包括网站我们直播的课程在上。为什么？因为一个去推广产品、推广事业的，他如果不专业，你怎么能够做好服务呢？所以一间公司就是要去建立这种好的文化、传承的文化，慢慢建立，这就是对的。所以这就是讲另外一个，拄我昨有去听演讲，所以咱若去听人演讲也好，看一本册也好，你免逐字拢捌啦，你莫讲伊头到尾拢有路用啦，捡一句话若用会对吼，你就终身受用。对，真正的终身受用。这是我读了不算少书啊。那我的求学是，跌跌撞撞啦，但是因为我们可能天生的关系呢，就是比较努力啦，所以也在书本上也比较琢磨了不少。哇，谢谢。哇，所以那个谢董不止自己出书哦，还去参加那个前台大校长的这个出书会。所以其实谢董是很爱读书的一个人。那这本书呢，他其实在里面哦，也把他30几年奋斗的过程啊，然后还有一些怎么样去创业成功的一些经验呢，全部都融入在这本书里面。所以大家呢，如果有兴趣哦，可以买这本书来看一看。哇，相信真的会收获很多。好，那我们今天真的聊得很开心，所以也谢谢谢董到我们节目当中。对，谢谢你，谢谢，谢谢。好，那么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市民时下这波底下各一段落，咱再会。